嗨，大家好，欢迎来到股仓，一个分享投资知识成长的地方。你了解债券是什么吗？不是说好了债券可以保本领息，为什么我买的债券却赔了钱呢？债券其实是比股票更大的市场，很多机构、法人、银行和寿险公司都把债券当成是资产配置很重要的一项工具。费德在这1年多史诗级的升息速度，债券跌到了20几年的低点。相对股票市场跌的是深的非常多，不过不是跌得深就要去接刀，债券是作为稳健资产配置很好的一个工具。市场上推出了非常多的债券 ETF， 要怎么挑选到你需要的债券 ETF 产品？有什么关键的数据一定要去看？利率是怎么样影响债券的？今天就会来跟你说3个挑选 ETF 一定要知道的概念。选择到符合自己需要的产品，才不会期待与实际上的表现出现很大落差。如果想掌握住这波20年来债券难得的低点，这期影片我相信对你会很有帮助。这也是最近很多会员网友问到的问题，今天都专门做一起来聊这个话题。那在影片开始之前，一样的先来1分钟的工商时间。我与团队历时好几个月不断的开会讨论，专门为纯股族设计的 App 终于开发完成啦，在双平台都已经开放免费下载使用。那另外也提供想更深入学习纯股的专业版订阅。3月一上架就已经有超过300名网友来加入我们的专业版。如果你也是一个希望透过长期投资存好公司好股票，不是短进杀出这么辛苦的投资人，那这个 App 就非常适合你。程式会透过高配息、高风险报酬比和低波动度的3大策略，去筛选出台股最强的20档股票，并且以过去5年的市场估值计算出目前股价算是昂贵价还是合理价、便宜价。那更重要的是在专业版用户才有的专属更详细的营建股经营追踪以及获利的预估，可以非常清楚的掌握投资的节奏。股价与基本面就是狗与主人的关系，当你知道未来的基本面发展，那现在当下的投资决策就会变得很简单了。每个月有第一手金融股的月报市场资讯和纯股的心法分享，目前月订阅的优惠价还在进行中，每个月只要少少的金额，就可以让你的纯股投资事半功倍。存对了股票，少走歪路，这个价格绝对是非常划算的。如果你有想更深入的掌握公司基本面的脉动，也更有系统性的学习纯股的方法，那赶快把握这次优惠月订阅制的机会，加入我们吧。会员还有专属聊天室，可以每天在这互动讨论、交换讯息，纯股的路上一起走，会走更远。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点击下方说明栏连结去看看吧。一定用这个连结来订阅，会比在 App 中少被平台抽一手哦。回到今天的主题，首先我们要先知道债券是什么呢？债券就是我们把钱借给政府或是公司，借款人承诺在借款期间内支付利息，而在债券期限到期后偿还本金。其实有类似定存的概念，跟银行开了一笔3年期的定存100万，承诺每年支付3% 利息给你，3年到期后本金会退还给你。这理论上就是一笔绝对保本的交易，但债券的差别就是这个借据是可以拿到市场上去交易的，会有市场的定价，所以债券本身就跟股票一样，每天都会有一个报价。所以之前才会听到持有很多债券的寿险公司净值会被减损的相当多，这就是因为寿险公司手中持有的债券因为跌价造成了评价的损失，必须反映在财报上，所以才会出现虽然买了很多保本债券，但却出现亏损的状况。但只要持有债券至到期，基本上是不会赔钱的。那债券 ETF 又是怎么样的一个产品？我们一般人不容易直接购买债券，一个是债券交易的单位非常大，再加上持有至到期都是数年的时间，变现的效果很差。一般都是大型机构有足够大的资金量体才会直接去购买债券。但为了方便一般人也能投资债券，就出现了债券 ETF 产品的诞生了。透过 ETF 集合散户的资金，规模足够大到直接去买入一篮子的债券组合。而债券的根本最重要的就是借款的对象、存续的时间以及债券所支付的利率。这3项都是非常重要影响债券价格的因素。接下来我们就举个例子来看一下，这些指标是怎么来影响债券价格的。市面上债券产品非常多种，最后我会再用实际的债券 ETF 来跟你说我们该怎么来挑选。
要知道债券的价格是怎么被影响的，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个简单的例子。假设我们在现在花了1000万买入一档3% 利息的10年债券，每10年都会配30万利息给我们，而到了第10年的时候，会连同本金一起还回来拿到1030万。但是我们要知道，因为通膨的效果，未来30万的购买力跟现在的30万购买力绝对是不同的，所以我们可以用折现法去回推，以3% 的利率，每一年领到的钱回推到目前的价值是多少，会得到债券的价值刚好是1000万。所以我们在现在这个时候会花1000万去买入这个债券，但是如果市场就像这一年一样，利率上涨了3%到了6%，新推出的债券变成以6% 发行，那我们原本这个债券因为市场基准利率更高了，未来的钱会相对的更不值钱，所以一样每年30万的利息对于现在来说是更低的价值。那这10年加总起来，债券的现值就变成只有剩下779万了。如果我们不卖的话，虽然到10年后可以一样保本领息，不过如果这时候把旧的债券卖掉，去买新的高利率的债券，最终获得的总报酬会是更好的。所以在市场机制下，债券的价格就自然会平衡到它该有的价值。在这个例子，债券的价值就是下跌了22%，所以我们看到Fed一直连续的大幅加息，债券殖利率越来越高，造成债券是跌到20年来的低点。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反过来说，当降息的周期开始，就是债券多头的启动，而且通常一走就是很长的一个大波段了。那另外一个指标，存续的时间是如何影响债券价格的呢？一样的例子，以1000万买入3% 的债券，差别是这次买短期的3年债，一样利率上涨到6% 的时候，债券现在价值只有下跌了8%，是刚刚10年期债券大概1/3而已。从这个例子就可以知道，越长期的债券对利率的敏感度越大，而越短期的债券则越小。直觉点就是越长天期的债券，越多年后才能到期拿回本金，自然所要承受的风险也就比较大了。如果你下个月就能拿回本金的，当然会比20年后才能拿回本金所要承担的风险小得很多。存续期间是决定这笔债券的定位属性。为什么巴菲特要大量买入的是短债而不是长债？因为现在3个月期的美债殖利率都突破了 5.5% 了，美国政府在3个月后倒闭几乎是不可能的。这就是作为替代 parking 现金很好的地方，对股市暂时观望的手握的现金就可以透过短债去赚取利息，让资金的运用更有效率。如果是看好利率升到这边已经是见顶了，后面就是要走降息的循环，要赚的是利率带来债券价值的价差，那就绝对要去买入越长天期的，像20年、30年的公债，这样对利率变化所能带来的价格差异才会大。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聊一下挑选债券 ETF 的产品要注意什么呢？债券 ETF 大致上分为政府公债、公司债。那政府公债就是借钱给政府，根据国家的评等会有不同的风险。在这部分最大市场就是美债，以及追求报酬率更高但风险更高的新兴市场公债。那在公司债的部分，依照风险程度又分为投资等级债和高收益债。一般是标普的信评 BBB 以上的等级，定义为投资等级的债券，但是在 A 级以上会是风险更低的选择。这30年来统计的维率在 0.1% 以下。整体来说，建议一般人投资债券还是要追求稳健、倒债风险很低的标的，可以选择美国政府债券或是 A 级以上的公司债。那基本上风险是极低的，虽然倒闭风险很低，但是价格波动还是有依照产品属性差别很大。这边我们就举个实际的产品例子来分享一下，投资债券 ETF 前一定至少要看一下的指标。从前面的介绍也就知道，债券最重要的几个核心就是借款人的对象、存续的时间以及债券所支付的利率。那看到这是 00719B 元大1到3年期美债 ETF 的产品资讯。从 ETF 的名称我们就可以知道，这是一档美国政府的短期公债。那一般发行商提供的资讯里面，比较重要的是利率和到期时间的数据。在利率方面会有2项，平均票息率指的是债券发行时的表定利率，但因为债券在市场上交易的价格是会变动的，所以实际上我们买到的债券价格和拿到的利息，就会得到另外一个实际上的平均到期殖利率，这就是用来看这档债券能拿到的利息多寡。那另外关于时间，通常也会有2项指标，一个是平均到期日，这是指 ETF 持有的债券平均到期的时间，而另外一个平均存续期，这是指持有的债券平均回本的时间。
因为债券在持有过程中都会配息，所以回本的时间不会是到最后一刻到期的时候，实际上会比到期日更往前。而存续时间如果拉得越长，就像前面介绍的例子，价格对利率的敏感程度就会更高。就拿另外一档00679B， 也是元大的一档20年美债 ETF 来做比较，就可以看到平均殖利率目前短债是高于长债的，这就是现在不正常率倒挂的现象。一般利率应该是长天期会高于短天期，而在看到存续期间这边，20年期的美债存续期间是 16.16 年，远大于1到3年期的美债 ETF 是 1.79 年。从这两个产品的价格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在升息的周期下，长天期的债券价格是跌得非常惨，而短天期相对变化就不大。环全息报酬率近2年 0079B 是正的 12.5%， 而 00679B 是负 27.4%。这并没有谁一定好坏。如果你是把债券产品当作是一种类现金 parking 的地方，买短期美债就会比现在定存1%多更好。并且是随时可以交易，灵活度也会更高。但如果你是想布局下一个降息周期，赚取债券价格的波段，那一定要选长天期的债券，这样在利率下降的时候，报酬率才会是更高的。而投资等级公司债的话，一样来看一档0075B， 元大20年期 AA 至 A 级的美元公司债。先说一下，这不是业配，只是找券商龙头用同一家券商的不同类型产品来做比较，表格呈现上会比较一致，比较好阅读。那这支 ETF 它的票息和殖利率就会比20年期美债更好。而最后再来说一下，刚刚说到的票息利率和债券平均殖利率，指的都是 ETF 所买的一篮子债券产品所计算出来的，不等于券商会在这档 ETF 配息出来给我们的就是相等。ETF 实际上配出来的会因为有很多的因素，像是有没有收益平准金的机制，就会跟买入赎回的人多寡有关，还有汇率的因素，也都会影响到 ETF 实际上的配息率。一般来说，大概都会比平均殖利率低个 0.5% 左右。不过多出来没配到的，最后也都是会体现在净值中，其实都没有什么差别。投资债券 ETF 最重要的还是要去了解你的需求，买到对的产品，债券实际配息高低会是比较额外的考量。这就跟买股票一样，我们在意的是总殖利率，不会为了领股息而去赔了价差。股票和债券本身基本面才是核心的关键。那今天算是先简单的回应一下之前比较多人问到的问题，债券可以延伸的话题还很多，有什么问题想知道的也可以留言给我，我会再来做一期影片来跟大家聊聊。那今天就到这咯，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